开始了吗？好，我们现在遇到一个，这是另外一个车主，好，他买多久了6月底买的。 6月底买的。然后我们在买之前呢、刚好做一个记录，除了车主开箱以外，我们先帮这一台 T 达换了引擎角，然后换完引擎角过了，因为它公里数大概在12万上下，换完引擎角之后，车主某一天在打 P 档的时候，发现有塑胶震动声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就在怀疑到底，通常顺便跟大家讲一下，你打 N 档不正，打 P 档或是打 D 档很正的时候，70%都是出在引擎角。可是这一台为什么我会额外的想要抓出来做检查？是因为交车之前我们有换过引擎角了，所以我们判断并不是引擎角的问题。然后再一次做故障排除的情况之下，先跟大家讲一下，看这边，这个是引擎风箱，这个是进气风箱，滤网在这边。那偶然的情况之下，它在里面发动，那我在外面压着它，我们发现它的震动，它的塑胶震动声就不见了。接着我就去跟原厂问说，这一块下面固定的橡胶扣有几颗？好，那3颗，所以我们现在这一颗没多少钱，100-200块而已，原厂应该200-300块，反正我们这也是原厂件啦。那我们今天就刚好来教怎么 DIY 去换 T 达的空气过滤器的橡胶固定扣。首先我们先把电瓶拆掉，这边才有卡咯。电瓶拆掉之后，对，电瓶拆掉之后，它这边是进气嘛，进气从这边，它中间有一段舌管，这边我就没有拆了，因为它这边舌管。这边先给大家看一下结构，它大概是这样子，所以你一转它就起来了。一转起来之后，你一定拆不起来，因为它没有空间让你从这边拔出来。它的橡胶扣啊，前面2颗在这边，等一下2颗在电瓶座的正后方。可是厂商送来的时候是1组3颗，我根本找不到第3颗在哪边。第3颗在哪边？第3颗在防火墙下面。你要整个抽出来才看得到。那我们怎么抽出来？除了把进气歧管这边拆掉以外，我们把空气过滤器连过来的这边，这个这是化油器嘛？我有点忘记了，反正就是也是进气的结构这边，这个应该是8角还是8号还是6号的套筒，或者是你用夹的稍微左一下，它一抽它就起来了。它抽起来之后，你就有卡咯，可以整个把它抽起来，有没有？在这边，它是这样子。完美，所以为了要换这一颗，在这边有没有？在这边，好，你看来，我们来看这边有没有？被我猜中了，果不其然，它断了，这一颗橡胶断了。那我在猜，它这个应该才是真正造成碎震的原因。你如果回原厂10之8九，它都会先判断换引擎角是一个很正常的动作。可是刚好因为这一台我们换过引擎角，我们把它全部拆起来，到最后面才发现，原来这边是断的。好，那我们干脆因为工钱比材料贵，我们一次把所有的这3颗做预防性更换，没多少钱。那下次如果是 T 达，不管是1600、1800的车主有遇到这个问题，也许你们可以试着 DIY。好，那尽量电池可以不断电就不断电。因为我工作方面的关系，我就直接把它拔起来。我要顺便帮它的电瓶头，如果你的电瓶头拉过来，你的电瓶头有稍微生锈的样子，不要紧张，你可以用 WD-40，或者是稍微烫热水一下，把它的硫化物，它不是坏掉它可能很健康，可是稍微都会有硫化物，把它稍微冲一下、擦一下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是一个题外话。好，那我们就现在第一阶段到这边。好，那我们先把所有的东西都3颗橡胶都换完之后，我们来看看效果有没有好一点。好，就这样。OK 吗？好，这是第2段。我们现在来看我们装完的结果，几个检查地方，扣子有没有扣好？扣子1颗、2颗、3颗，比以前稳很多。这一颗有没有锁好？小细节，这边进气的阀道有没有扣好？会不会漏气？然后你看这边有1颗，我们刚刚没有注意到，把它压好。好，那这边，然后这个把它固定好，电池架。这样子全部就都固定好了。
然后我们刚刚在半封闭状态有稍微测试了一下，事实证明，问一下车主有没有声音？没有，没有，有没有什么感想？很安静。很安静。好，OK， 好，这是一台大概10年、13年的 T 打，大概跑13万。好，那所以就像我常说的，其实我们很难去保证说车子完全都没有问题，可是我们尽量当车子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们一起去研究出它到底为什么会哪边可以改善的，我们去协助。对，这是一个方式啦。啊，有兴趣的哪一天，也许你自己的要换到，你就可以稍微记录起来。大概就这样。车主有没有什么要补充的？谢谢左哥。给你拿着。有没有什么想补充的？好，OK。这就是谢谢左哥。好，大概就这样。然后车主开箱，3颗，我每一次换3颗。对，就大概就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给你看一下这个正常的东西，它叫做空气芯子外壳固定橡胶正，有正就是正常的，应该是啦。对，料号在这边16576N20022，哦，大概是这样。这我记得是叫原厂的，反正差不多。哦，原厂的，大概就这样。好，那这样子的情况之下，确定就不是引擎角的部分，比较不会被误判。哦，然后那个换完确定也都没声音，希望它可以健健康康的再走一段路。它也没有坏掉，它就是有点异音，那我们就是把毛病找出来，解决它。我们没有办法解决，我们就请专业的去处理，抓 bug。大概就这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拜拜。